2026年生肖猪下面为您详细分解每个月的运势情况。农历正月庚寅月，公历约2026年2月到3月6合开局，稳中有升。新年伊始，寅亥6合，属猪人开年便得贵人眷顾，运势平稳上扬。本月是制定务实计划、奠定基础的良机。工作中，团队协作顺畅，易得同事协助，适合处理常规性事务。财运方面，正财收入稳定，但新年伊始开销较大，需做好预算。感情上，单身者可通过亲友介绍认识可靠对象，有伴侣者关系和谐。健康需注意肝胆疏泄，避免熬夜。建议多与团队成员沟通，建立互信。理财以储蓄和稳健型投资为主。农历2月辛卯月，公历约2026年3月到4月3合贵人，人际和谐。进入卯月，亥卯未三合木局中的亥卯半合，贵人运和人际关系进一步提升。本月社交活动增多，能结识到对事业或生活有助益的新朋友。工作中适合推进需要多方配合的项目，或通过人脉解决难题。财运平稳，社交开销增加。感情生活丰富多彩，单身者脱单机会大增。健康运佳，适合进行户外运动。建议积极拓展人脉，但需把握好与异性交往的分寸，可将桃花运转化为贵人运。农历3月壬辰月，公历约2026年4月到5月官星护体，压力出现。辰土为亥水之七杀，本月开始感受到来自事业和社会的压力。工作中任务变得繁重，可能出现强有力的竞争对手，或接到挑战性大的任务，务必调整心态，视压力为动力。财运方面，正财依然稳定，但求财过程较为辛劳。感情上，易因工作忙碌而忽略伴侣，需抽时间关心对方。健康需注意肾脏和泌尿系统的保养。建议勇于承担责任，但需做好时间管理。保证充足饮水，定期活动。农历4月癸巳月，公历约2026年5月到6月冲太岁月，谨防变动。4月与亥猪构成四亥相冲，是冲太岁力量最强的月份，运势动荡加剧。本月主变，工作环境、岗位、住址都可能发生突然变化，如出差、调动、搬家等。需以开放心态迎接变化，但决策需格外谨慎。财运起伏大，不利投资，谨防因变动产生额外开销。感情上冲突增多，尤其注意出行安全。病符星影响，健康易出问题，谨防旧疾复发。建议本月宜静不宜动，重要决策可推迟。出行务必小心，可捐血或洗牙化解血光。农历5月甲午月，公历约2026年6月到7月正财当令，劳有所得。此月为5月，与流年太岁重叠，正财星的力量达到顶峰。本月是踏实赚钱的好时机，通过努力工作可以获得稳定的收入增长，可能会有加薪的机会。但火旺水枯之象也最严重，身心俱疲感强烈，易因过度劳累导致健康问题，务必劳逸结合。财运虽好，但小耗星导致钱财左手进右手出。感情方面，男性桃花运旺，女性则更关注现实层面。建议专注主业求财，但需合理安排休息。健康是革命的本钱。农历6月乙未月，公历约2026年7月到8月官杀混杂，以柔克刚。未土为亥水之正官，但与月令午火相合，官杀之力混杂。本月来自外界的压力与规范增多，容易感到束缚。工作中需注意与上级的沟通方式，避免发生争执，可能会面临规章制度的约束或严格的考核。财运一般，宜守不宜攻。感情上，女性属猪人易遇稳重桃花，男性则感到压力。健康需注意脾胃问题和情绪失调，建议遵纪守法，按章办事。遇到压力时，可通过运动、倾诉等方式释放。农历7月丙申月，公历约2026年8月到9月亥太岁显，防人之心。申月与亥猪申亥相害，是亥太岁的一个应期。本月需特别提防小人在背后搬弄是非，
或遭遇莫名其妙的指责和陷害。工作中谨言慎行，避免与同事交流过多隐私，重要成果及时汇报。财运一般，不宜进行任何形式的担保。感情上易受外界闲言碎语影响，产生信任危机。健康需注意呼吸系统问题，建议亥太岁主口舌，少说话多做事，遇到是非保持距离，不参与不论。农历8月丁酉月，公历约2026年9月到10月印星护体，休养生息，酉金为亥水之正印，本月运势回归稳定与祥和，贵人运抬头，容易得到长辈、母亲的关爱与支持，内心倾向于安静，学习是充电、进修的好时机。工作中适合进行幕后策划、长远布局，而非冲锋陷阵。财运稳定，可能有来自家庭的资助。感情上更注重精神共鸣和安全感，健康运提升，建议多关心父母健康，多读书学习，适合处理与房产、家居相关的事务。农历9月戊戌月，公历约2026年10月到11月杀印相生，权责在手。戌土为亥水之七杀，但戌中藏辛金正印，构成杀印相生的有利格局。本月能将之前的压力转化为实际的权利和地位，工作中可能被赋予管理职责或重要项目，虽然辛苦，但能获得官方认可。务必勇于任事，财运以正财为主，地位提升带动收入增长。感情上亦因事业成功而增添个人魅力。健康需注意土克水导致的肾脏不适，建议勇敢接受挑战，这是事业进阶的关键一步。注意背部与肾脏的保暖。农历10月己亥月，公历约2026年11月、12月福银之月，积蓄内力。此月为亥月，与生肖猪福银，意味着能量内敛，事情进展容易放缓。本月是进行年度总结、反思和积蓄力量的时期，不宜进行重大变革或开拓，应以巩固现有成果、处理内部事务为主。财运平稳，是盘点资产的好时机。感情上易感到平淡或陷入回忆，需与伴侣共同寻找新鲜感。健康需注意情绪管理和循环系统，建议放慢脚步，进行内在的调整，练习冥想、瑜伽等有助于身心平衡的活动。农历11月庚子月，公历约2026年12月、2027年1月，比肩助身，合作共赢，子月与亥水互为比肩，自身力量得到增强。本月利于合作，团队力量能有效解决年中的繁重任务。工作中同事间互助氛围浓厚，能共同完成挑战，但需注意分工明确，避免责任不清。财运方面，合作求财效果佳，但不宜独立进行大规模投资。感情上，朋友可能发展为恋人，健康运佳，建议信任你的伙伴，但也要明确权责力，多参加集体活动，能带来好运。农历12月辛丑月，公历约2027年1月到2月，官星收尾，圆满收官。丑月为亥水之正官，本年度的努力将在本月得到官方的认可与奖赏，年终奖金、项目尾款有望顺利落袋。工作上顺利完成年终任务，获得上级好评，是遵守规则、完美收官的时期。感情方面，关系稳定，是家庭团聚、共度佳节的美好时光。健康需注意脾胃调理，建议总结全年得失，感谢所有人的支持与陪伴，以安稳和喜悦的心态迎接新年。